后育有三个女儿，经常在节目中分享与家人的生活日常。近日她在小姐不息地中透露，自己某天到餐厅用餐时，听到隔壁桌的女生在八卦，但没有想到话题的主角竟然是自己。她表示每张桌子之间只有用布帘隔开，加上隔壁的聊天声量也很大声，因此她可以清楚听见对话内容。正当她想拉开布帘表明身份时，却被经纪人阻止，表示先听听他们说什么。随后隔壁桌八卦的话题更是延伸到自己的女儿身上，让小 S 忍不住拉开帘子，表示要说别人坏话，请先检查隔壁桌的人是谁。结果发现隔壁坐着的竟是屈中恒的老婆 Vicky。 对此 Vicky 解释到自己与友人用餐期间正好在讨论小 S 女儿的颜值，没想到餐厅的布帘突然被打开，小 S 的突然现身直接吓坏众人，让 Vicky 忍不住笑说自己是白目鬼。Bye.